是生物会排练。这个印象中，这个李班组长跟我联系，上一次好像是为了Moodle的事情，那个时候就是刚刚轮到那次也是都当红仔，然后我就去参加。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常会觉得人家跟我讲一件事情，我就要把它做好，就要把它做好。所以其实我那时候花了很多的时间，因为我平常没有在经营网络跟资讯的事情。后来那一次也是一个类似这样小小的朋友发表的时候，还是在一个什么会议空间，组长就说这个很简单啊，老师瞬间就把它做出来。其实没有，我花了很多时间。然后我那时候就把那个生物跟我还有节目都做起来。那前一阵就在接到李班老师的电话，我想糟糕，这个会我跑会啊，这个不知道是什么事情啊。就后来其实我不知道，或许有一些人了解啊。我因为自己的一些关系，我很希望我自己能够过得很精彩。我可能不是很甘愿只当一个普通的高中老师，所以其实我觉得我的职业风险很大。有空再慢慢聊，就是不讲的意思。所以我几乎接受任何的挑战，但是我没有主动的去要求过什么东西。那我想应该老师在北女待一段时间，慢慢就会知道，一些年轻的老师可能以后都会知道。这个地方因为学生很优秀，外面的人就会以为你当老师的也很优秀，就会找你去做很多事情。那我又很怕被别人发现，原来北女的老师不怎么样，所以其实我就很努力的做了很多的事情。所以我刚开始接触到这个，就是李班老师跟我谈这件事情的时候啊，他说：“老师你在吗？我去找你。”我说：“不，你来找我，那你这样事情我不好拒绝，我去找你好了。”然后我就跑到那边去了。那其实我很担心啊，我很担心我自己是不是答应了我自己做不到的事情，因为我觉得我的事情很多，那我不希望我答应了别人事情然后没做，而且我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啊，不瞒大家说，我看起来很和善，就是我个性不大好，不大好相处。所以我其实例如说我跟一些出版社合作啊，我会觉得他们比我想象还要糟糕一点。对，我可以直接讲，就在录影，就是在录影。然后还有出版社，对不对？被效应，我刚才有讲啊。对，所以其实我也很担心啊，我也很担心这一块啊。那如果我会不会答应了我自己做不到的事情？我那时候担心的是这个啊。后来的话，因为李班老师非常好，他说没关系，你只要去录影就好，后续我会全部帮你处理。然后就说你只要。真的吗？真的还是假的？我还是有点担心。他就说：“现在证明是真的啦，现在是证明是真的。不过我也顺便跟大家讲，虽然后面会讲到，我觉得是目前为止我们10几个老师里面，我是最寄生的，我最仰仗那个就是大总管，我的 CEO， 因为其实我几乎没有做什么事情，所以我一开始的话，这个梦想开端，其实我有很多的感动，可是我担心的是我有没有可能力有未逮。”因为我自己会知道，你担心一件事情，你一开始讲是这样，后面事情是会慢慢演变的，演变到最后你会负担很多事情。那我会担心我的时间不够，因为我不是很乖，所以我担心我的时间不够。好，那但是呢，后来我想，你总是要有一些理由说服自己在做一些事情，而且慢慢的或许你会有一点点，好像是中年危机的味道，似乎有一点点觉得人生是不是会就这样子而已，或者你会不会觉得说有没有一种改变的可能？那我是一个很老派的老师啦，那还是一样的一句话，就是有时候一个跟我讲一些事情，真的、哦，那我赶快给他写，然后就寄给他。所以听说我会编成库克斯1号，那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好像最早把那个自我介绍交给你，因为那天我们在开会的时候，突然就说每个人都要写，因为我怕我事情很多，我会忘记，我就赶快寄过去啊，发现我是第一个，怎么会这样？后来开会的时候说，你们参加这个有什么心得啊？写寄来给我，我说他写心得，我就写，赶快寄过去，就好像他没寄耶，只有我寄，很奇怪，怎么会这样？你们会不会以为我很闲啊？对啊，我很闲，我很闲，我觉得奇怪，我个性可能有很重大的瑕疵哦，好吧，所以我就填为这个库克斯1号。那我们先不管这个，我当然希望有一些事情说服自己。那我就想想看，对我会希望这件事情有更多的附加价值。基本上它只是单纯的把我上课的情境一五一十的，真的是这样子吗？我从我进去就开始录，然后跟同学说下课，然后我就把等等，就这样全部都在中间嘛。那我希望给我一些事情一些力量。我为什么突然提出来一点？因为我其实懒得，对不起，我其实没有什么时间好好准备，所以我把我之前写的一个是自我介绍，还有我的那个心得，我把我昨天写过的一些话。
我把它剪出来，然后把它贴上去啊。那我认为我们单纯的只是来做一件事情而已，可是我觉得它的附加价值非常多，因为我在我自己的家里面说过，我是一个很老派的老师。老派的老师在新的浪潮当中，其实慢慢的似乎已经要被淘汰掉。我上课就是黑板粉笔跟我。那我记得10多年前我刚来学校的时候，学校台北市是不是要推2个大的教育改革，一个是资讯人物教学，一个是双语教学。所以从那时候开始，学校的牌子不是开始有中文会有英文，是我记得是这样。我们以前学校的牌子就是一个教务处就教务处，学务处就学务处，实验室就实验室。现在不是下面都有英文，我记得是10几年开始改。那时候我刚来，因为我年纪的关系，我还被找去当做学校资讯人物教学的种子来代表学校去台北市跟大家做。后来我自己觉得，我觉得还是黑板粉笔这一块。所以那时候我想很奇怪，那你这个东西的话，感觉很资讯人物教学，然后我这么老派，我适合吗？我适合把我的东西弄出来。后来我想一想，没关系哦，或许我就当做老派老师的代表，对不对？老派的老师可能还是有一点存在的力量。那我老派是老派在很多地方，例如说我们不喜欢翻转。我不喜欢翻转，我讲句很难听的话，不好意思，我不知道会不会冒犯人家，会录影起来也无所谓。我认为翻转是一种穷途末路，你要想办法让它现出一线生机。就是如果你的教学很顺利的话，你为什么会想要翻转？基本上翻转就是因为你教学遇到瓶颈，你要想办法去突破。那如果我没有遇到瓶颈，那你当然可以说我自我感觉良好，对我就是自我感觉良好，这点非常重要。所以其实我觉得。老派应该有老派存在的价值，所以我认为不是每个学生都适合被翻转。我会一直记得我当学生的时候，我很讨厌讨论式的课程，我喜欢我在下面乖乖的上课，老师在台上乖乖的上课，你乖我也乖，我们就这种安静的状况之下，心灵的交流跟互动，那这是一个知识的响应，我非常喜欢这种感觉。你不要吵我，我一定很懂。我当学生的时候，我的心声是这样，然后我会跟学员讲，这是一个友善的环境。你上课不乖，我会骂你没有做，可是这是友善的环境。我会不断的问问题，可是我不会点你回答。但是我会去跟学生说，当老师问你问题的时候，学生有回答的责任跟义务，你没有选择回不回答的权利。我其实非常老派，但是这些路你看不出来，因为我不会都录，对不对？所以其实你看我这么臭屁，对不对？要给被翻转的学生一丝的希望。我本来想要一个副标题，你们老师翻转吗？你完了，没关系，我救你。我反而是要给我自己这么臭屁的副标题啊！那我想说还是算了，干嘛这样，对不对？我这样已经够讨厌了。那我要帮年轻的老师增添信心了。现在当然大家已经发现我是一个很糟糕的老师了哈。所以其实10多年前我刚来的时候，我还教育学生嘛，那时候每年学生都会来看啊，这个生物课教来教法的学生都会来看啊。然后我就会觉得说，没关系，你就来看，你就来看啊，你就发现北语老师不过也是这样子而已。所以我觉得给年轻老师增添很多信心。我觉得这点很重要。如果你教的很好的话，你对他有帮助；如果你教的很差的话，会让他很有信心。所以你就放胆不已吧，不要害怕。然后另外的话呢，就是我要帮助愿意上进的孩子持续向上。那这一点当然就是呼应到，因为网络的世界是很宽广，他不会认 ID 是北语的孩子，他不会认你是学校网域才能点进来，就是 everywhere， 就是到处他都可以点进来。所以我认为或许我可以帮他一点嘛。好，那问题是在于要怎么执行。因为其实我没有实习老师，而且我就算以前带实习老师，我也不大叫实习老师做事情。然后另外的话呢，我跟学员不熟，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我讲这句话，就是每次只要一讲到这个，我都会说我跟学员不熟，我跟学员不熟，这句话是真的哈。那我不知道现在的世界是不是有点改变，没有人教我，可是我自己认识的，就是几个年轻的男老师，你们到女校来，有人跟你说你要注意一些事情。几个年轻的男老师，你们到女校来，有人跟你说要注意一些事情，有人跟你说吗？那你有给自己压力吗？你有给自己一些准则吗？我觉得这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啊。所以当然啦，这是因为我个性上面重大的瑕疵，我已经说过了。我跟学生保持一个很大的距离，而且我认为我是一个很老派的人啊，我就是要不断的指责你的错误，我不会跟你感情很好。所以我要怎么样跟学生突然解释说，同学我们要来录影了，然后还要怎么样？比如说找学生帮我不是这样的，我非常老派，我跟学生的关系是，我不知道，其实我不了解，我不知道用这个词对不对，有点像私塾那种感觉，然后很凶狠这样，还是不会，以前私塾也很和善。真的吗？那我觉得私塾还要更私塾这样。所以其实我很担心怎么执行啦。后来想想，算了，没关系啊，我就自己飞进去啊。但是我要跟学生解释，我要跟学生解释我要做什么事情。后来我想到了，我说这是一个这个优秀老师典藏跟不是人老师的那个退场机制，然后我是属于不是人老师，所
所以呢，学校就想要知道一下我在课堂上做了什么事情，然后呢，影片录下来之后要播上 YouTube 了，然后在10天之内点阅率没有超过10万的话，我明年就没有聘书。所以我想我应该就没有聘书了，我就还多天可以做其他的事情。好，然后接下来的话呢，问题就是在于那我为什么问一个怎么继续？就是这个事情的话，你有了开始，但是你要怎么把它结束？是不是发生这种情况？所以这个事情你已经开始了，你要怎么把它结束下去？那我为什么会这样讲？是因为我在课堂上我会不断骂学生因为当然我不会说今天我要进来骂人，不是这样子的我只会发现他不对，我就会指责他，甚至我会跟学生说，你上课就要乖，你要眼睛看我身体往前，桌面干净，手放在桌子上那你不能做地下工作。你如果上课觉得很有趣，那是你的福气；如果说你上课觉得很无聊的话，那是你休息的机会。因为其实德育跟曲艺的训练远重于智力的训练。你如果对这个事情很有兴趣，你很认真，那就跟你上网的时候很认真，去商演的时候很认真，这是一样的事情，没有什么了不起。但是如果你对这件事情很无聊，可是你知道你是团体的一份子，你上课只要不认真的话，你就会影响别人。这是一个融入团体的机会，这是一个团体的教育，不然你身体在家教育就好啦。你干嘛来学校呢？学校你要知道它有它存在的价值跟必要，所以我会跟学生讲一些这种无聊的事情。问题来了，可是我要录影，因为同学他在下面嘛，是不是？你听我这样讲一讲，你开始有点担心，你会开始觉得我是不是要做好，是不是这样？那我在课堂上我这样一直讲，所以学生会担心。问题是在电视上的人，我这样讲会完全没有威力。你刚怎样？亲戚还怕会广告摄影机再从他的电视荧幕出来或电脑荧幕出来，完全冷掉。所以我这样讲，电影那个网络上的人看着他不会紧张，他不会害怕，他只会一直笑，所以其实我就决定了，我一定要骂学生，或者是说我一定要指责学生不对。可是我在录影的时候，我就不要做这个事情。所以我偶尔我猜当然没有人看过，因为我题目也没看。然后我就会跟学生讲说，我们今天要录影，除非你有重大的错误，我不会停下来骂你。但是你要知道，让自己乖的力量在你自己心里。我没有办法帮你，这一节课你自己要加油。对，所以其实我觉得这样讲，那我就开始录，那当然啦，我希望我每次录影都是2节课连录，因为我不想跟学生有太多互动，因为我架设已经跑到教室后面去。对，所以我不喜欢这样，所以我都是2节课连排的时候，所以有些班就有录，有些班就没有录。那我一开始只有录2班，然后后面有些班，我觉得啦，不好意思，我要讲觉得过分的话，我觉得他们好像比较少老师骂他们，所以他们过得很自在的生活。然后我就会觉得。那要有人多骂他，他上大学的更不大人骂，所以我要多骂他。这个严格的要求是给学生最大的福利，我要用力的骂他，然后帮助他成长，然后就这样骂他。所以呢，有2个班呢在段考之后，我开始去录了，我看得出来他们觉得有点高兴。这个潘查竟然愿意在我们班录影，表示我们班已经通过了考核，是不是？对，你看看一切都想要。影响学生，所以连我架个摄影机而已。但是问题来了，你架摄影机是不是会改变老师的教学行为？当然会。会不会改变学生的学习行为？也是会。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有时候我们上课一直举一些例子你觉得你已经举了10年了，这个例子一点都没有瑕疵的可能。可是，一旦要录影了，你就很担心会错，对不对？我前阵子讲到 DNA， 然后我那时候就是讲华生科一个2个年轻人，一个20几岁，一个30几岁。那时候大家都认为应该是 Pauling 应该是暴力，就让这人走，这跟化学有关系。这应该是一个化学大师嘛？然后我为什么突然要查这个东西？因为我每次都会讲，鲍里是一个化学大师他得了2次诺贝尔奖一个人得2次诺贝尔奖的就有 Madame Curie 就是居里夫人然后还有 Linus Pauling 然后我突然想到，可是我想不出来他得诺贝尔奖得2次，他的研究主题是什么？我只想得出来一个。我想算了，因为要录影我很紧张，我就上网去查，原来他得2次，一次化学奖，一次是和平奖，谁会记得我想说来查一下，所以其实这样摄影机会不会改变老师的教育行为？会改变学生的教育行为。当然是一个好的还是一个不好的，我觉得要看人很难讲。那小老师刚刚讲的就很棒的话，就是人来疯，对不对？其实我觉得应该会这样，以后变镜头来疯就有一点糟糕那但是我下一个小小的结论，就是结论应该高兴快结束了，就是我觉得我们把我们的影像抛上网其实鸡胸未卜生死难料祸福祸福难料所以其实我觉得是有风险在的。我不知道我这样讲会有一点担心或者是我自己想太多会不会有人等着看你出糗？会不会有人对北语或者是对名校有一点不甚高兴的事情？他会不会就把你的影片，然后他就给你剪辑，他就给你变造，或者是说他给你做一些特殊的分析，然后说你是一个差劲的老师？我不知道大家懂我在讲什么。所以其实我觉得我们做这样的事情是有风险，
那当然了，这个是我想的太远的风险，近的风险我以为哲宏老师会讲，就是播上去之后有没有侵权的问题，对不对？然后人家就是说 YouTube 会把你拉下来，因为你碰到别人的声音跟影响。但艺术科的比较会这样啊，我们科学科的还好吧？你创个公司，该不会有人告你这个公司是有版权的，那就是完蛋，对不对？所以应该没有这回事啊。好，那这个是最后的结论，也是一样的那一句话。我不知道我这样持续下去会多久，我也不知道我这个计划会走多久。就是我虽然说我跟学生，我觉得我是没有那种别人观察得出来的部分啊。那但是我相信网络上的世界可以帮我们连接一种在教室里相处的美好时光。我觉得这个是做所有事情里面最大的温暖。好，那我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谢谢大家。好，大家有担心吗？对，其实刚刚老师讲的担心，也有一些人会跟我讲，对，那些担心，我相信是存在。可是不管我们是不是录影，我觉得那些担心可能都有不同形式的存在。对，但是我想此刻我们做的事情是美好，而且是正确，而且是有价值的。我觉得就是有一种坚定的力量，让我们继续往前。对，那当然。我觉得我也不知道他会走到什么时候，那他该停的时候就停。那现在我们还可以走的时候，我们就继续往前。对，这是我自己心里的一个想法，也是我们目前继续下去的一个方向。对，谢谢阿泰老师，这是我们的美丽的丽云老师，现实数学教授在场，各位老师大家好。在名嘴后面讲就压力很大，可是我真的要回应一下那个阿潘老师哦，真的，因为我们当导师的，就私底下跟很多学生有很多机会可以接触，真的那个就是这几年历届学生就来跟我分享，阿潘老师应该是目前在校内生物科没有使用 PPT， 唯一坚持用板书，他连那个生物很复杂的图，他就一下子右手画，还可以左手画。所以学生就来跟我分享说，他真的超厉害的，而且他就是讲的超清楚。所以他一直在说他很老派，他觉得什么老派会被淘汰。可是我就觉得这好像也在网络时代里面让我们提到，让我们感受到，其实你看他很扎实的在做，其实还是学生真的有感觉，学生真的有来跟我讲说，他真的是number one，是讲得非常非常好。那个很凶的学生也来跟我分享，他好凶好凶，我就开始说。你上次做了什么事？你怎么不乖？所以我就说，你赚到你不知道，你被好老师教到了，所以老师很认真，所以学生表现出来当然也要更认真。那刚刚潘老师讲到说他没有翻转，那我就想要分享一下，其实我大概有点介在两者之间。啊，要站在这个位置，那是什么？哪一个呢？右边这个，往右，好吧？这个先慢一点。因为我刚好接在两者之间，那我的课堂上是我觉得，因为要拍这个，所以我觉得应该最主要是要课程的内容。可是我觉得，因为潘老师他讲那个真的老师上的很好，学生听的就很详细，这个我绝对认同。但是因为我后来我这几年我一直觉得我们数学的东西，常学生来跟我分享说，老师我很认真上你的课，你的作业我都写了，好，而且我都听懂了。可是为什么我考试我就是考得很不好？我就常常会考不及格。因为我觉得一个学生的能力，我在讲，我觉得各科的属性不同，我相信会有一点差别。我们数学常常我看到那个大考题，绝对不会在课本里面，不会在讲义里面，它都会包一个包装纸，就把那个课程的那个概念用个包装纸包起来。那个教授有时候他很觉得他的包装纸很透明啊，学生一眼就可以穿透啊，可是学生看就看不到那个透明度。那我常觉得那个叫学生的能力。你怎么建立一个？为什么叫 sense？ 我就觉得你们要培养你自己的数学的 sense。那我觉得那个能力要怎么训练？我常觉得高三很难训练，所以我今年从高一开始接的时候，我一直强调说，你怎么让自己可以有办法去打开那包装纸？你听完我的观念之后，你有办法去解。那我在这一次月考，我就发现有一道题目还蛮特别的。我有一个学生在第一次月考只考了29还是39，我们班的平均是60几。他这一次月考，他还是只考了49，我们班的平均也是60几，65以上这样。那可是那个学生，他在那一道题目的时候，我在考前讲到那一道题目的时候，因为我是难题的部分，我就不急着先讲，我会让学生们直接先讨论，他们就四个就开始讨论。那其实那一道题目如果我讲，我可能5分10分就讲完。我常常一开始说好，我给你10分钟，我给你5分钟讨论，学生就开始说不行，老师还没有想出来，再等一下。
其实都会点到我的时间，可是他们愿意想，我就愿意等他们。所以我就发现那个都考不及的那个小孩子，真的他就在我走进他旁边的时候，他就跟我说：“老师，我这样对不对？”我就发现非常好，他就自己想出来。所以我在改他的考卷的时候，那一道题目我们全班不到一半的人答对，可是他只考了49分，他答对。所以那个就叫一个人能力，因为他自己思考出来的。所以有时候我觉得，我每次那种大考题拿出来，我昨天在上那个大考题，我就故意不讲，就一样给他们讨论的时候，我们班有体保生，好，那个体保生开始一路在那边发呆，不知道，因为他们在跟他们落差太大，我就经过他们来点，我就说，就靠你了，就靠你了，好，我他们就去看那个，他们说，因为他们其他3个都被污染了，只有你没有被我污染。是真的被我污染，因为我发现我讲太多了，他们反而就一直开始想老师讲什么。可是那一道大考题是一个学生的本能的能力就应该要出来，可是整个学生就开始讲这个到底是老师讲的哪一招，他忘了他有一个基本能力，所以我一直在鼓励学生说，你不可以因为学的太多你就被蒙蔽了，所以我不时的给他们讨论，不时的希望他们可以自己解题解出来，所以可是数学又很难。数学很难，如果我这个全部都丢给他们，那我常觉得你是逼着学生去补习，因为他没有自己的一个前面的观念的引导，不太容易呈现出来。那就进到我的这个课哦，因为如果我讨论的时候，学生很吵，噼里啪啦在那边想，我也没有像小玉老师，他就拿着摄影机在那边弄。我其实他们在讨论，我就会在那边游走，所以其实我都被我剪掉，好。我的那个讨论课的东西我都剪掉，甚至学生上去写的东西，或是学生有发表的地方，我只有1、2部影片，学生刚好讲得很好，我觉得学生分析得很棒，我才会把它剪进来。这个大部分的讨论课的东西我都剪掉，所以除非我刚刚我跟你们说，我这里有个影片，好吗？你可以先点好，你马上点开那个影片，大概2分钟，那个也是我不会放到我的这个库克斯里面哈。那为什么剪那个影片呢？因为我后面，我写一个学生现场，就是其实我中间我会有很多的交错，就是我大概剪进来的都是我讲的。那可是我有时候我会让学生直接上来写，或是让学生讨论的，我通通剪掉，因为我让他们看影片的时候，学生写要写好久，就人家在那里看到，不知道你们那个影片到底在干嘛，就一堆学生噼里啪啦的。那这个影片刚好，所以我该怎样？所以我要怎样讲？我的，所以在，你要开权限。好，那没关系，我就往下接着讲好了。来，那个我会放这个影片，是因为学生噼里啪啦的这边讲的时候，那个学生一个学生在教另外一个学生的时候。那个学生就觉得你干嘛在讲我？他们中间还在那边打闹，甚至他的口头禅就出来了，他就讲了一个不好听的字，那我就我说把这样珍藏起来，等你结婚的时候拿出来放。那可是我觉得我会剪这段又很有趣，就是一个很聪明的学生他在教一个，他记得我那个是特殊学生，但可是同时上去的2个学生刚好成绩都不好，他就在旁边一直很有耐心的教他，告诉他怎样，所以很多那种。现场的互动，我们可能在不是透过你老师在现场的状况，你是没有办法从影片里面的学习看出来的。所以我觉得现在虽然是一个异化的时代，好像我可以在网络上可以看到很多的影片可以教学，可是我觉得走进课堂上，我觉得还是肯定那个老师在课堂上跟学生的互动，应该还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特质。好，来，那我就先按这个好，我就先按讲我的库克线好。好，那好吧。那其实我的发想是因为，其实我也是美玲老师把我拉进来。好，那点不进来。我是因为我暑假参加了那个教育部台达电提供的那个资金，教育部的那个叫模课师。那因为我是数学学科中心的总指老师，跟那个数学学科中心老师很熟，他就说来找你来拍。而且我说那个老师故意的，他就想说，他大概常常看我在台上讲，觉得好像老师的回应还不错，他就把第1个单元给我。这第2个单元很简单，就是我那个东西怎么讲，而且我本来想说要搞笑啊、生动活泼，可是那个在摄影棚里面拍，就是连移动的角度就只能几步，而且中间
间你就觉得你就只能这样面对那个摄影机，又没有学生，我就觉得很自视化。而且他给我大概比如说一节给我拍1个小时，可是那1小时的内容，我自己在我的课堂上，我大概会讲1个礼拜。那所以我说，我从模课师到在我们北艺的库课师，那时候在模课师愿意接这个，我们原本的想法是说给经济弱势的同学一个向上的机会。那其实因为他的影片是对一样是 free 的平台嘛，所以会想到了说，可能偏向的弱势的学生他们想要学习，所以就觉得如果他没有补习的机会，他可以上网去看。那第二点，其实后来也是因为我在北女这个拍的时候，我真的有学生，因为他告诉我他某一节课他可能精神不好嘛，他其实有上我的课，可是他下课就跟我说，老师那个影片我怎么上去看？所以我觉得学习速度慢，或者是他那一天精神状况不好，或是有同学刚好请假，因为中间校庆的时候常去跑步他们就东西就 delay 了。那可是我要真的觉得我没有办法像理想那么快，因为我前几个礼拜我真的太忙了，我从月考前我开始出考题，一直到月考后我又有几场演讲，我就没有办法剪接那么快。姐姐，我现在挂上网，我还不熟，所以已经 delay 了好几个礼拜。所以如果他真的要发了我的课程的时候，还有我学生最近没来跟我要，所以我真的已经应该12月了都还没有挂上网。所以我现在的目标，我觉得说好，我后面陆续挂上网，可能外面的是小粉丝在发了，好，所以我就觉得我没有那么大的压力。如果是我的学生在发了，我就觉得压力很大。那当时在拍模课师的时候，我们也觉得说，有谁会看？到底谁会看？好，后来我们有几个老师就觉得，或许给一些刚刚出任教师，他有一个范本，他觉得说他讲这个单元开始的时候，或许可以怎么讲，可以怎么切入。好，来，只是理想上了，可是其实我觉得，因为在课堂上真的还会有一些不是那么完美的，比如说我的课堂上是我今天讲到哪里，我每天都有作业，学生写的作业我可能丢了5题，我会知道其中哪2题是难的，那2题难的我一定隔天前一天我就点了人，他一定要在上堂在台上写。所以常常我在看我的影片的时候，我就发现我今天要开始讲一节，可是我的旁边的黑板的东西是我没有剪进来，那个是学生的检讨作业，所以我常看到我的画面就是乱乱的。那可是我又不想要破掉那一节，我也不会想到说我上课开始的时候，我从这里我要去擦掉它，我还没有到那么精准。可是我就想就这样吧，我目前能先做到这样就这样，所以整个画面就觉得也没有到那么流畅。那再来，刚刚小玉老师讲到什么衣服，我昨天晚上剪了一个影片，好，那个一整集我又不行，我其实，在模课室的里面，我们是一个影片整个10分钟。那我觉得他有他的道理，他说他学生的专心度只能10分，可是这个又设定在是给我们学生的程度。我那一集我发现我不太想切，所以我昨天那个影片剪了70-80分钟，那其实是跨了3节课，可是那3节课里面，其实每一节课你看3节课怎么会只有70-80分？其实我就每一节课的前面都有检讨前一天的东西，我就剪断。那3节课我刚才浏览那个影片的时候，我3天衣服都不一样，所以学生看就觉得他应该也知道我那是3天的课程，他也可以看得到我旁边其实有学生的笔记的检讨。那我觉得我那一班的学生很可爱他们已经被我训练到，他其实检讨题目的时候，他会把题目也把它抄上去。虽然我可能没有影片没有剪上去，可能给那些外面的同学他发了，他可以看得到里面我有做的什么作业的题目。所以我已经不要求这么多了我是觉得说，我用我目前我可以做的方式来呈现吧。那这个是一开始我希望觉得说，好，为什么要拍这个影片？是一个目标。我看不下去，6节，这样。好了，你们现在我只有几页了，往下。好，那后面就已经接到自己的收获了真的，我就是原本不会剪接影片，真的还是勉强。那不仅不会剪接，我从来没有把影片，也没有学会要把影片抛到网络上。可是他真的很可怜，我真的是觉得他体会就是真的对一个新的东西，我真的问了他无数遍。后来我最近有点在想说，他应该把他教一遍的，都跟那个录影档。好，我会跟着那个影音档操作。我不知道的，因为他跟我同办公
都是，我不断的就一直求救冥想。我上礼拜又跟他学了那个 Google 表单，好，因为我本来我自己做 Google 表单很简单，他最近在教我不平表的 Google 表单，发现他做的很好，发现也超好用。可是现场礼拜五在学校学了，到晚上不记得我好像因为某些步骤，可是点进去下一个步骤就忘记了。这个是老人家，还好他就在网络上在那里面一步一步再教我一遍，所以他很有耐性，好吗？所以自己真的除了学会这个之外，我刚刚就想到自己看这个影片，那个版面的乱啊，好哎，那自己开始想说，我这样是不是课程上是流畅的，也会比较慎重的自己看，学生也会比较认真，因为他们真的知道那个都已经在后面。所以我觉得，那包括刚刚我说我想放的那个影片，因为被我录起来影片，比较不敢乱说话吧。好，虽然无意中被我取巧抓到了一个，好吧，我们那影片最后看好吗？就1分钟，好，那往下好像还有一段，没关系，影片最后放，我把这个 PPT 讲完。那最后其实是要感谢，好，其实好玩课程的话，未来的展望，我还是希望自己觉得在课程的完整性可以做得更多，所以我有跟小雨老师有跟我分享过，他比如说他就某一些特别的、很有特色的把它 po 上网，其实我都没有。我其实就是希望我每一个章节我都有把它 po 上网。那只是我没有办法像阿潘老师封面那么好，一节课就是一个主题。我真的因为我们数学的课程，我每天都一定要帮学生复习，所以我真的有些东西还蛮片段的。所以我这只是我利用我的剪接，尽量把它剪到，把它连在一起。那前面那个他们在讨论或是在挖到，比如说有时候我今天一上去。就说那上礼拜写的作业有没有什么问题？其实跟我今天主题不一样，但是我都照录，我只是回去我会剪。好，那剪的时候可能连接的地方没有那么好，我就想也没有关系。那我的目标我是希望说，或许高三，因为我去年高三的学生有告诉我说，他们会在居音平台里面看。那我就希望说，以后如果因为我高三我还是会复习，可是我复习我会讲的是比较快速的。那我高一这种一般课程上会讲的比较慢。所以，如果他觉得他想要在比较详细的先看，那么我就会希望学生自己先看完我再同整式的复习。所以也希望说，高三的时候，他是不是可以作为他自己在复习的一个参考资料？甚至，其实这是建中那个老师他在用我们的模课师的时候，他说他给那种重修辅导，我们数学都要开重修辅导，在寒暑假的时候，他开了重修辅导之后，学生他就不用这样讲，他先让学生先看了之后，他现场再开始发题目让学生练习，老师就不用那么辛苦的把课程再完整讲一遍。那课程的高品质，我就是你看，我今天是感冒，可是其实我刚刚他讲说，其实我没有感冒，我声音就这么沙哑。好，所以我自己现在也在学着怎么自己发音不要讲的那么用力。我有去上那个语言治疗，可是语言治疗师就说老师进步的很慢，就是已经太老了，有一些习惯改不过来。但是我有慢慢有在注意说自己的发声是不是有哪里不对，有希望可以越来越好啦。我们后面你看那个学生很可爱的学生，这个就是我很乖的小老师。我今天早上特别说我帮你招一张，他每天帮我就是定时，因为现在到5楼很辛苦了，就帮我去拿过来，帮我架好，帮我负责拿回去还。我就负责只要就是完全靠他。而且我现在开始，我中间下课我会请他们停，我就说来旁边那个同学。谁坐在摄影机旁边就帮我按，所以操作已经很简单了。那我们就设影片我按。其实我看有没有问题，就是我学生无厘头的影片，但是我就因为我没有放上去，但是我就觉得我可能会把它珍藏起来，可以把它拉到往前那个1分的时候，我可以从这开始。因为我那时候我设定我会剪掉，所以你看我在镜头，我在偷笑是为什么？其实这个是数学上。
画图的能力，这个是很简单、很基本的。那我也是要说回告诉，可能我们觉得很容易的东西，可是对一些程度没有到那么好的小孩子，他这个摸索了好久，他们在上面这么磨蹭了快10分钟，但是我还是愿意提供他的事，但是其他人我也会下去看。其实我在另外的班发现一个程度非常非常棒，他们班第2名的小孩，他一把这个很简单的图他也画错，那我们现场我们就大笑，笑好久，对啊，但是我马上说好，我是不应该笑，他就开始说我说我不小心，对不起，我看到他，可能是我看到他。那我在讲说，刚那个医院那个小孩子，他去真的教那2个小孩子，教了到连2分之一的比次方是多少，2分之一的平方是多少，2分之一的3次方是多少，他都一个一个教。不要再弄错一个错。他说重点。有没有？老师可以把麦克风pos好，可以。我要说我马上pos上网，马上就说老师不可以。他说他剪掉，他剪掉那个他讲骂了1个字的30集，真的不小心我其实我没有对着他，我就听到有人讲什么话，那我觉得。也是让他们就在自己，我不会马上上网，但是我就会想再提醒学生，有些话不要轻易的讲出口。那拉一拉扎了，好，谢谢老师听了，这样听我一个超过时间的分享，谢谢大家。下一个是 OK， 自动上来。那各位老师大家好，因为我等一下3点20要去上课了，所以我就很快跟大家讲3点我从这个活动当中学到的事情。第一点就是动机，第2个是学到的事情，第3个是我在学的事情。那动机呢，主要就是暑假的时候，就是宜芬组长就是邀请说一起做这件事。那因为英文科其实有很多的前辈，包含中文主任，还有很多很厉害的老师。那因为每个学科都有它的特性，那我那个时候就想说，或许我可以就是邀我自己先来做，我就可以邀同科其他的前辈一起来参与这件事情，所以这是第一个动机。那第2个动机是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学校会有很多的实习老师或是外面的学校来观课，然后我自己有的时候我也就是人家问说能不能来观课的时候，有时候我也会担心说会不会他来看了以后他并没有看到他想看的，所以我想说如果我自己先录的话，以后人家说来观课的话，就说你可以先在网络上看，如果你没有很满意的话，就可以不用来了。所以一个是我觉得我自己就可以跟大家学习，第2个是或许也是可以提供，如果对我们学校有兴趣的人，他可以一个参考，这是动机。那我学到的是呢，就是除了原本中文主任就是我们科里面资讯融入教学以及就是在线上分享多的老师，也学到很多。那另外一个，其实我觉得我自己受益最多的是从其他老师的讲述以及他们的授课方式上面，我自己其实从开始打算要录到真的开始录，其实我自己有做了一些课程编排上的调整。那这些东西都是从大家身上学到的，包含架构的拿捏、闲话的拿捏。因为有时候其实我自己讲就会讲闲话，所以自己看到就发现中间有前面有闲话，中间有闲话，还有闲话。然后不然就是一个单字呢，只是一个字，然后回去看，然后发现说哇，一个字竟然可以讲10分钟。要是我的学生，我都想要转台了。所以就是很多东西都在自己的录影当中得到了改变。那这是其实我觉得是对老师而言学习最大的地方。那目前要学的就是因为我自己就是跟其他老师可能有点不一样，是我并没有跟学生说这个录影，我鼓励他们去看。我当初开始录的时候是我目前就是挑一个班，然后就固定录。那我一开始就跟他们讲说，留一个记录。那如果大家就是以后也许有兴趣的话，可以再看。那就这样。那班上没有什么意见，我们就开始录。那录了以后，我也没有特别跟学生说，你们可以去看，因为我觉得我自己有时候可能就是会不好意思说，如果我跟学生说你们要去看哦，然后如果他们看了以后觉得说到底要看什么，然后我就觉得心理上有点不好意思。所以目前呢，我的模式是并没有特别的讲，但是如果有学生有看到，他来跟我说，我就会问他的想法，因为对我来说，其实英文科厉害的前辈很多，那就是像今天李老师讲到的，有的时候其实好像我自己邀同课的老师，大家都会很客气，可是有时候其实不同课的老师来邀，大家反而好像那个距离感无形中会比较不一样，这个很微妙，我也说不上来。不过我自己也很努力的，就是像志姐今天本来要来，可是因为她在上课，就是我们也还在努力让英文课的同事大家一起来加入，因为就像大家今天分享到就是
越多人加入，其实反而就让这个课的品质，不论是老师的教学品质，或是这个课程对学生的选择来说，都会是一个正向的发展。那以上就是我跟大家分享的。那就其实我自己跟大家一样，前面老师讲到，在这个里面，我觉得我是学习到最多的人。那就非常谢谢大家。教授还有各位在场老师，大家好。为什么叫我的真心话呢？因为我其实最主要是来分享一下，我原本呢在7月份知道这个事情的时候，其实那时候并没有很热衷。对，因为一来就是我之前有类似录影的经验，然后另外一个我是看我女儿在使用那个军力教育片上面的教材，她每天都快转。对，但是快转呢，比如说1个小时，可能15分钟就看完了。好，那我会觉得里头太多需要搭配的因素。因此呢，我自己呢，其实一开始知道这样的一个活动的时候，曾经有起心动念过，但是后来想，好再观察一阵子好了。结果呢，为什么不会动？好，没关系，对，好，所以呢，各位可以发现为什么我是这样的想法。那当然后来呢，结果还是来自于这个人。对，他3天来我说，俊成看，你看我现在做了什么？你看我的手机上面有什么？然后你看我今天呢拍了什么？啊，所以就由于明祥老师的关心，所以让我们好吧，那你可以来试试看啊。接着呢，那当然是李分组长的功劳了。他们也看到，俊宏什么时候开始啊？然后接着呢，当然就是这个大魔王，虽然今天没有来，大家都知道是谁。好，那在他们3个的督促下面，那我就开始我的那个录影的内容。好，那当然我的心得是这样子的。第一个，我当然知道，在这样的整个节奏下来，我发现我感受到非常热情的心理，好，就大家非常热心来去处理这个事情，然后有很快的资源，不管你有什么问题，都可以找到人帮助你，而且呢，很快就回应你的要求。好，然后呢，最重要是没有压力的期待，好，有期待但是没有压力，所以呢，虽然我上架的影片数目非常的少，但是啊，我还是有上架。好，是的，那当然为什么？或者这样一个想法，当然还是跟我自己的形式有关系，因为我一直还在思索，因为我其实是今天才知道整个计划的想法。对，我之前完全不知道，我以为这个计划干嘛这样哦，包括比如说我们要记录什么教室的温度啊，我们要记录我们教学的风格啊，我一直把它以为它跟那个模科是非常像。我们就是要在网上把这样的一个教学的媒材套进去，那这样我会认为说，那其实我能够提供其实跟别人差不了太多。对，所以其实在这种地方我是犹豫的，所以我一直在想，那这样一个平台，我要用它来做什么？这样的一个素材我可以用它做什么？这其实是我一直在考虑的。同样的这样的一个方式的教学呈现，那我想用它做什么？然后我可以帮助我的学生达到什么？那我觉得这件事情一直是我在这个地方过程中反复的都在思考的一个问题。所以就因为这样，所以我目前我大概摆上去的都是呢，我在课本里头可能不会出现的内容，但是我觉得额外补充的教材的部分，所以就不会这样。之前我们有老师他会把他的课程的部分逐一的都把它上架。那当然我后来自己想一想，这样也是一个很好的方式。也许你的学生就这样有机会让他复习是可以的。那也不会就跟玉成一样，所以我也没有公开的跟学员鼓吹过这样的东西，因为其实我还在犹豫，应该这么说哈。那我想今天听了大家的分享，可能会有一些想法，可能慢慢的会有一些调整才是。好，来，那我想问大家有没有问题啊？他都没有问题哦。各位对刚刚的图形有好奇啊？好，各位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睡形的图形，对，它是曼德伯奇的，他是一个曼德伯这个人，你可以发现一个很简单的2项式去考虑一个，你要透过地维的方式，它可以造出这样的。但是图形的好处，好玩的地方哪边？各位，直接看，我现在要放大这一块，它长这样。那接着各位，我再放大这里。好，那接着各位，我再放大这里。你看到什么？没有看到它在这里又出现了。这是一个睡形的图形，这是一个很有趣的数学领域的。好，跟大家分享，因为我们要准备上课了。
听完他，因为他是赶快冲来跟我们分享，因为这个非常重要，这个接下来的几分钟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当哲荣老师一出现的时候，我们的频道就受到威胁了，因为我们就立刻被通知侵权，然后呢，我们就开始思索，然后就是智慧财产权的问题，因为这个艺术性的所有东西，他在课堂上，包括他讲到有什么音乐的曲名，他讲的曲名而已，他都没有播任何东西，那个 YouTube 就自动分析，觉得我们侵犯了版权。本来我们每一部影片都在处理侵权的事情，然后都在处理怎么样回应。那哲荣老师已经有心得了，所以我们赶快来听他说说看。如果有耽误你们的时间，真的非常非常不好意思，因为我本来想说，我也是想默默的跟着离开，因为我连 PPT 都没有准备，所以我真的就本来没有打算要来，但是我要来分享之前我做过非常非常努力去调课，但是因为我的课实在太多了，然后真的都调不成，然后后来我就跟一位组长讲说哈，如果真没办法来，你就把我那个呕心沥血写出来的怎么去处理版权的事情念出来跟大家分享这样。我先跟各位老师分享一下我参加这个部分，当然还是非常感谢一分组长。那我其实之前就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因为有蛮多前辈希望我可以看到我上课的样子。但是我想说，我上课就是最机车的老师，应该没什么好看的。但是很多人鼓吹之后，我就想说，好，那我是不是可以试试看？可是试试看之后，我一直都会放弃，就是因为那个版权的问题，我真的没办法处理掉。然后后来一个组长跟我说，没关系，你就试，我们一起来解决。结果放了应该是第二片，对不对？第二次，然后不是我们自己发现的，然后我直接传上去之后我一开始我也都没去看，然后是一个交大的教授看到我的影片，然后看了第一次之后，他就觉得很有趣，然后就第二次说为什么什么是副歌不能看，然后我们两个才开始研究，哇，我们侵权的版权什么，果然我们发生的问题，我一开始不想做的事情，他真的就来了。可是我很感谢一分组长一路上一直帮我处理了非常多后续版权的问题。然后我觉得这过程当中，让我最大的收获是，我本来在课堂上我可能不敢用的版权的问题，或是我不敢怎么样，或是当时有暧昧的那种情况，可是我现在在课堂上我都非常光明正大，我就是没有侵权，我就是对的。好，然后我就写了这段字，我希望我把这段念完就好了。那我想非常久，因为不管是上传什么上去，除非我在教歌唱，然后你知道我们学校的学生能力非常好，都没有用任何影片哦，然后只是我在弹钢琴哦，然后学生唱歌，然后他也说侵权，然后我想说我有弹得这么好吗？学生有唱得这么好吗？我为什么？对，这是自我感觉良好。可是真的就是这样，完全没有任何的 video， 没有声音，就是我弹伴奏，然后学生在唱歌，然后侵权，就觉得非常有趣。然后我就跟学生分享，然后学生觉得很好笑。好，然后因为每一个影片都会碰到，我本来想说唱歌的部分一定不会碰到，结果没想到唱歌的部分也碰到。然后果然有一首曲叫《马来姑娘》，后面有走音，他们就真的没侵权了。好，然后就开始3、4片之后我就一个就说，那我们要不要写一封信给 Google？ 然后因为我们感觉应该他是有人在处理这一块事情，好，然后我就很认真的去想了一段文字，金琴者。我们是来自台北市第一职高级中学的典藏北一库克师，是一群追求教育更好的热血教师。发想来自斯坦福大学公开授课的理念，我们在台湾也试图将此理念实践。除了让本校学生可以接受良师典范的熏陶，更想将这些精彩的知识与良师的典范分享给所有莘学子与其他对教育或教学有兴趣的大众。北一女中是全台最优秀的学校之一，优秀教师的授课历程值得推广、珍藏与回馈。从今年9月开始，我们将众多优秀老师的授课公开于网络，为的就是让更多的人受惠。这一群库克师包含了等教师。好，后面就是我的关键其中音乐课程包含音乐欣赏、歌唱、创作的内涵。在教学素材的选取上，有部分音乐片段会引用相关的网络或音乐素材，让教学的视力可以更生动。教学影片选用的网络相关资料，皆为教育目的所使用，全无商业或盈利之用。而所选取之网络资料，皆有标示出处，且在一堂课50分钟内，
若有使用乐曲，每首仅使用约1至2分钟，使用比例仅为小部分，尚属合理使用范围。希望秉持教育共好的理念，支持我们的理念与初衷，让我们的热血课程可以实践教育的共好。好，每一段呢，我就每一次发完之后，我就把这个 copy 好，准备要他精选要处理。然后处理之后，其实蛮多好消息的，好多篇都已经就 release 就释放了，反应就释放了。所以这是我最大的一个收获。好，然后我没有推广我的学生去看，可是就还蛮多，我觉得音乐课蛮有趣的，就是学生应该都还是钻研在他的国文、英文、数学上面，所以他放学应该也不会再去看。那我觉得我都没有去推广，可是交大的教授就看到了，然后台大的教授他也私讯给我，他说他非常喜欢我上课的风格，然后希望我可以去台大师培中心上课之类的。好，然后我就跟他说我的 quota 已经用完了这样。好，所以我觉得反而音乐课哈，就是应该蛮多人就是在学校的时候，真的，尤其我们学校学业压力真的太大，功课业压力真的太大，有时候睡觉我都不好意思叫他们起来，因为他们真的太累了。然后，可是有时候是半梦半醒之间，我问问你，他现在可以回答，我就觉得这学校学生真的非常厉害。好，所以我现在也还在调整我自己的班级经营，因为我毕竟才刚到这个学校，所以就蛮有趣的。可是在我讲完我自己部分之后哈，我觉得我最大的一个收获哈，反而是我学到了一个化学老师，目前我没看到他，我看他的那个教学的影片之后，我才发现原来反数可以写这么好，然后我也学会了分子化合物4.2H6怎么画，然后就可以去跟我的师培生分享反数要怎么写，然后同时我也学会了什么叫做那个几何光学，什么叫物理光学，什么叫波动光学，所以因为我可能目前接触学生就来自4面8方不同的科系都有，所以如果假设我从这边学到一点东西，我就可以马上现学现卖，那真的是我目前我觉得最大的收获，非常大的收获。好，然后我应该有3个。